他们都说我是个疯子，但我坚信日光所在便可以抵达。你听说过圣埃尔摩之火吗？现在你应该明白自己上了谁的船。或许我该让你想起世界本就如此残酷。在我面前你应该收敛一点。记住了，现在只有我才能给你留下痕迹。其实你可以向我索要更多。我的命早就归你了。只要有你，我就已经大获全胜。想要什么，就自己亲手来拿。